这是上镇上啊，走了。这块就是那个蒙伦镇啊，农贸市场啊。哎，看看，也相当的热闹。我们车在这停了，这边就街道了，看看。往这里走，江边啊，南班江啊，往前走了，顺这个小段过去，过了桥，这块有个武术广场啊，顾名思义就是五棵树广场，这块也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啊，乡村啊，看看，傣族人家，哎，宣传画，这个就是程子村这儿啊。曼伦村啊，这就是宣传画，文旅小镇啊，这就是。镇上还是不错的啊，环境相当好。这就是南班江啊，这个大桥就上植物园里头啊，前面就是植物园，南班江涨水了，看看水挺大。走到这里也是个村民小组啊，这也是个村民小组，猛炸，这就到农贸市场了。哎呀，这大！小的有一个，大的有一个。哎，卖大公鸡的，从山里来的啊，溜达鸡。过两天买，现在买冰箱放不下。土鸡蛋，这土鸡蛋多少钱？土鸡蛋2块一个。哦，买几个买一个，两个。刚好十个。打了一个。哦，刚刚他们打烂了，卖完了。刚好十个卖完了吗，老板？不要，看这大公鸡，都是溜达鸡。这是母鸡。老的吃不成。老母鸡，小母鸡。养的鸡啊，山里人是养的山里鸡，吃了我们家里养的鸡，养身对身体也好，对对，好，看一看，人家这会卖，会做生意，带了几只，卖完了，哦，卖完了，卖带了几个，带了俩，带了仨，带了20只嘛，哦，看，养完了，这就是农贸市场啊，大公鸡，这25，是啊，什么不是？这就是土鸡啊，土鸡了。蛋也是土蛋，嗯，那个也是土蛋，嗯，看看土蛋，土鸡，这也是本地人，本地人养的本地鸡，嗯，看看山里的啊，养的鸡，是啊，嗯，好吃，好吃，自己养的，秋天，嗯，看看就这个农贸市场，菜市场，到菜市场来转一转。没看到，卖两个。嗯，买玉米的啊，看看人家成袋子煮的，煮好的啊，到这儿买了，你看，糯玉米啊，黏的，看，嗯，一人买一袋子啊，高山上的，啊，没有这个。也不多，就把这个卖完了就没有了。啊，这小菜儿。4块呀，4块多。现在红米1块钱，1块1块，赶紧赶快。你家阿峰不就买那个吗？啊，对。各种各样的少数民族的啊，那少数民族菜。川古道皮牙刷大块，1块1只，1只1块钱。这就是这个镇上的这个菜市场啊，这就是杨桃。远方的客人过来歇一歇，洗净尘埃。热带植物园啊，美不美？这风景。放天真，年轻的心啊，忘掉忧伤。这就是热带植物园这儿啊，车友们都来这儿呢。呀咿呀咿呀，呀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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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哟，
起跳来一起唱。